第十四课，你把水果拿过来。你，明啊，把水果的水果拿过来，去给吧。在家一嘛，客人就要来了。哎，那个腊肉没？你怎么还不打扫房间啊？没花椒，良心累的呀肉。别着急，先不不办嘞。 我让孩子们打扫呢，啊，给里里顾来看了没？客人来的时候，也得拿来请嘛。他们会把房间打扫干净，如做力看顾，但心楼里,里面。那你也不能看电视啊。但是那边有什么记得我，你让我做什么？你阿哥把热水接落来，先把茶和被子放好，哎，用做一缕间的一缕快叠过。 啊，他爸、uh,，然后别了嘛，把冰箱里的西瓜，一个的大的个，别的果拿出来，出来吧，太热了，对不对我还是先把空调打开吧。啊，然后老公，先跑来没嘞？这个弄的干净呢，打扫是吧？越洗来的干净，但是呢，然后。 In xiềng, ygeta. Zai ta đen hóa, hong yoi. À ni zai mong xem mô nơ, mi a ku lo ba lo xong nia ro. Gần tay ta nị da sô di, mi a putze. Aku leading a mingo pong sa deli, mi magai mu, tui bu chi, sorry ba. Wok 有什么事吗？可以上西路嘞，我想问问你公司里一些事情。我想问问你啊，名古没见呢公司里的一些事情。我们那个给啥的股呃的秋江股没见呢你先等一下，没看到什么，我去把电视关了啊，对不已经被来我们，没关系，给啥去哟。 以前 <noise> 把電視節目,美亞 TV ASCII 線類裡都看完吧,ရင်ပြီးအောင်ကြည့်လိုက်ပါ,然後畢業到那嘛 ,Takeaway 鬼個電話,母親逢禮變 set 吧。整個的這類 نين, 是藏說來挑的節目 ASCII, 蔡小明家,小明誒嘛,表演的這個像那的月戀,去人家藍民記啊 真漂亮，这个为啥嘞？像白色的盘子一样啊、呃，不干边，秋阳不干边的天呢，这周围是好边外边也不刮风，阿边嘛，你雷不打不。我们坐在外边，一边看月亮，一边吃东西，怎么样？我们怎么如坐在外边，阿比嘛太阳比如 ဒီဘက်ကရေလည်တဲ့အခါက lambda ကျင်းနေတယ်ဒီဘက်ကသုံး东西တခါကမုန်စားကြဆိုသမရံ့ဘလိုလဲဟာကောင်းတာပေါ့ wash up တော့ hi បန်းចេញទៅណាအေးងုံဆုံးဇပွဲလေးក្លាថိုင်းនេះကိုရွှេរလိုက်မယ်រហូតပြီးရင်အောင်មកဤပါွှေတော့ណាផ្កលိုင်းမအទីរីကိုយុលាគេបា 我们听叔叔阿姨讲讲他们年轻时时候的故事。我们马如里听那场家们叔叔阿姨屋里内恩爹爷讲讲他们年轻时候的。如里你你龙阿给山里里表里坡面里里在那场伢族太好了，等到哪位记得马塔龙给大山打个电话。 大山谷，红色阿、啊、妹，让他马上过来，渡河取钱来。看阿妹，不用打了，这是俺们老五。你听外面的声音，妹，那头几人？外面的声音，一边嘎，等我那头几人？一定是大山被家暴，山妹，这个龙的里里呢？啊嗯、月亮是吧？南门吉巷，主人房子虽然不干净。 刮风是哪个？你在这叔叔屋里，阿姨，and t 故事旁边声音啊大。课文四，你吃过水果饭吗？Me, the determination is n o 你在饭店的菜单上占。 你吃过水果饭吗面对着面里撒不拉你在饭馆的菜单上见过水果饭吗面对第三家那你不太忙的第一次名不得啦你想学着做水果饭吗面对着面噜噜哇嘞是啦等于见啦其实这个肉里做水果饭很简单 这对他们的话啦，俺们两个人先把米饭做好，俺们五种水果拼三样梅，然后别了嘛，再把一块块新鲜的水果，比如啊，拉萨的的这类的这种米这种物放进去，三样梅水果饭就做好了。 那所以，本地村民讲，露露比大圩，你、啊、可以做苹果饭，民贴啊本地村民，你可以做苹果饭，民本地村民露露也嘞，香蕉饭，阿表的村民露露也嘞。要是你愿意，阿可以民如今的苏露新，民是那些所以，还可以做西瓜饭，也 l 村 l 嘞露露也嘞。 သွတ်စချင်းချင်းဆွေးဘွေတို့ရှင်တီဟာလက်ဆက်တဲ့တက်တိတွေကိုမြန်မြန်စားပေးတာဟာသူ့ရဲ့ရှင်တီဟာကျမကြီးအတွက်ကောင်းတယ်သကလုံးတက်ကလေးနေ၌တန်းဆိုတာမနူးကိုပြောတာကျန်တန်းလေးကူတယ်ရှင်ချောင်းမပြောသေးဒါဆိုရင်ဒီခန်းလေးတွင် listening ဖန်လေးတနထောင်ကြည့်အောင်နော် 第十四课，你把水果拿过来。Lesson fourteen, please bring the fruit here. 课文一，在家。Text one, at home. 客人就要来了，你怎么还不打扫房间呢？别着急，我让孩子们打扫呢。 客人来的时候，他们会把房间打扫干净。那你也不能看电视呀、啊。你让我做什么？先把茶和杯子放好，然后把冰箱里的西瓜拿出来。太热了，我还是先把空调打开吧。生词。New words。打扫，干净，然后。 冰箱课文二，在打电话。Text two, on the phone. 你在忙什么呢？刚才打你的手机，你也不接。对不起，我刚洗了个澡，没听见。有什么事吗？我想问问你公司里的一些事情。你先等一下，我去把电视关了。没关系。 你先把电视节目看完吧，然后再给我回电话。生词，new words，洗澡，节目，课文三，在小明家。Text three，at Xiao Ming's home。今晚的月亮真漂亮。 像白色的盘子一样，是啊，外边也不刮风，我们坐在外边一边看月亮一边吃东西，怎么样？好啊，我先把桌椅搬出去，然后你把水果拿过来，我们听叔叔阿姨讲讲他们年轻时候的故事。太好了，记得给大山打个电话，让他马上过来。不用打了。 你听外边的声音，一定是大山。生词。New words。月亮，像盘子，刮风，叔叔，阿姨，故事，声音，课文四。Text four。你吃过水果饭吗？ 你在饭馆的菜单上见过水果饭吗？你想学着做水果饭吗？其实做水果饭很简单，先把米饭做好，然后再把一块块新鲜的水果放进去，水果饭就做好了。你可以做苹果饭、香蕉饭，要是你愿意。 还可以做西瓜饭，多吃新鲜水果对身体好。生词，new words，菜单，简单，香蕉。